操，今天这个春天啦，这个柳絮满天飞，我操，跟下雪似的，满天都是柳絮，到处都是毛毛。最近有些难受，老咳嗽。哎呀，那是让这个嗓子这个问题，想起来好多年前，那是中午吃酸辣粉，然后那时候是一次性筷子，还做的不太好来都。我吃那时候可能也饿，狼吞虎咽的，呼噜巴的狼吞虎咽的吃饭，然后连筷子上有个刺儿，直接扎到那个嗓子眼了。当时吐出来吐沫都是带血的，后边也没去医院，也没当回事儿，反正后边也不疼也不啥，恢复好了也没啥事儿，然后就没当回事儿。所以说也是一个教训，大家反正吃饭的时候还是慢点。再一个就是前一段家里边一个亲戚，反正也是晚上熬夜到12点1点玩手机，早晨起来不吃饭就上班去了，连续的强这种坏习惯。年前住医院了，住到现在好像到现在才刚出院，还在家静养着嘞。反正好像是得肺结核还是肝有问题了，记不清了。所以说这个一个坏的习惯养成很容易，一个好的习惯养成却很难。反正大家多注意身体吧，这个身体是革命的本钱。自己难受，谁也替不了你。到时候难受还是自己。我前一段开了点药，不咳嗽了，这几天又开始咳嗽了，可能又上火了吧，耳朵也不得劲。就录到这儿吧。